开个饭嘛，我10期讲好的还报告。风雨一心烦腾。喂，邓先，你这哪东毛鱼啊？这丢的丢，接不接？不接。反正有啥子多。不接。再来，你好久不来，这个80米的，啥样子？80米。等我的咋个谁？你还带起80米看没嘛？我是的。离得有点下呀。好的呢，这毛给弄了。哎呀，这啥子包一大是真是不是？挨塔是不是？咋样子？挨塔。挨塔是咋样子？那种中鱼啊。公鱼啊？抵钱呢？咋的了？咋子啊？不是我抵钱嘛？鱼咋更小脚？收眼一个呢。不光是毛跟毛眼，卧室挨着拿了我就你的卧室。我抢的皮啊！我跟是母牛的瓜。何子毛呢？母牛几两鱼2块钱。更个也只有一根呢。更个只有根。还就光起球不是了。我这两根鱼直接根就变了啊！哦，你是光下去的。我跟是母牛了。但是母牛个旁边就是鱼灯身是吧？啊。哦，瓜，不了鱼的瓜。光下去一个，可能是我个粉色。要炸哎呀！哎，进个鱼哦。挖的家瓜，铁家。鱼不鱼了？我等于发现一家瓜，这个。加嘛的，不是个。故意找好呀，啊，查个2回我给。哈哈，你都去咋个了？鱼吗？我等于发现一家瓜。啊，可以查得进去给了。那。啊，给我就洗了这个。我一个10家大。鱼娃个就这个都管，鱼娃个家都管，过去娃个家好一个管，我就是煮海吧，摸起来，好就那勾个难跳，可是像我这泥巴呀，等我剪圆的管，光用狗心熬收起来管，炸个叶米还没得管还有，皮通还好像个的，哎呀，不是意思。我就洗过子5个的这个呢，没洗干净嘛，那个叫嘛？